这次我要讲的是如何升级到最新版，跟如何还原到你之前的版本。首先，我们看一下现在的版本，我的版本是 1.3.2 的版本，现在最新的是 1.5.1， 也就是支援 SDXL 那个版本。我想很多人在用的时候可能会担心升级到最新的版本有很多东西都不能用了，所以会想要退版。好，那一开始我们要做的事情就是把现在这个版本的一些设定啊都把它给存起来。所以在 extensions 这里呢，我们可以选择这里有个 backup restore 这里，然后在升级之前呢，各位先把这个所有的扩充程式呢都把它给 disable 掉。怎么做呢？选择 all， 然后选择 apply and restart UI 就可以了。所以你可以现在看一下我的现在已经全部都被设成 none 了，也就是说全部都是没有启用的状态。好，那在 backup restore 的部分呢，我们要先储存现在的状态。所以这个时候可以存什么？可以存你的，比如说我是以今天日期来存就好了。这是我的档名，然后这个呢 save current config 把它给按下去。好，那他就跟我们讲了，他已经把它存起来了，存在这个资料夹里面的哪一个档案。这就是我的档案，这个。完成这个以后，我们可以把这个命令提示字源把它关掉，然后到我们的这个资料夹里面打上 CMD， 我们就切到这个资料夹了，然后用 git pull 去抓到最新版，按 enter 键。好，这样就全部更新好了，这个就可以先关掉，然后再去执行 web UI user.bat。然后回到网页这里，按下重新采入此页，看一下现在是 1.5.1 的版本了。至于你 Torch 想要升级到最新版，还有 Sformers 想要升级到最新版的话，可以看我前一支影片有讲怎么做这一个。那我这次最主要是讲说怎么样去升级到最新版，或者是还原到你原来的版本，那我们称这个叫做退版。好，那现在到最新版了，你玩一玩以后你后悔了，你想要回到你原来的版本怎么办呢？在 extensions 这里呢，选择 backup restore 这个部分呢，我们来看一下，这就是我刚刚存的那个版本 2023.0.7.3.1， 我可以再退到前面的版本都可以，可是我这次呢就退到今天刚刚存的那个版本就好了。然后在这里呢 state to restore 我们选择 boss， 因为 我希望还原的是扩充程式还有我们的 web UI 的一些相关的界面。确定完以后呢，就是选择 restore selected config 按下去，然后它就开始慢慢的就是把之前的资料给它读进来了。好，那这里呢，它会要求你要登录你的 GitHub 的账号，所以这个部分呢，各位要记得就是你要先有 GitHub 的账号，你可以先去申请一个。那在这里呢，你才能做这种还原的动作哦。所以如果你还没有账号的话，你先 sign up。那我已经有了，所以我只要 sign in。就可以了，直接要输入账号跟密码。
好，那这边我已经登录完成了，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他说我这边有问题，然后没关系，我们再来一次哦。重新执行一次。这个视窗就维持开着，就是代表我现在还在登录的状态。然后我们重新执行一次，再把刚刚的动作再重新做一次。好了，在这边呢，重新载入，现在已经回到 1.3.2 了。如果你还不放心，你可以再做一次哦。到这里来 ，Backup Restore， 然后选择我要的是刚刚存的那个版本，然后这里呢选择 Boss， 然后选择 Restore Selected Config， 好按确定。那这个部分因为我们刚刚登录过，对，它就还会就不需要我们再输入相关的一些账号密码了，然后现在这个东西就可以顺跑了。然后这边就会继续了。好，那这边有一个，就是我之前有个版本叫做 FaceSwap， 就是 Roop 的前一个版本。那这部分它没办法回去就算了，因为我事实上也没在用这个，其他的都正常了。然后我们到这边看一下，重新整理。那这边你看这个 1.3.2 已经回到正常的版本了。Extensions 这里，因为我把它整个都 disable 了，这时候你就可以把它把它打开来了。至于 face swap 没关系，因为这个其实是我没有用到，好，所以你可以把它打开来了。选择就是 none 这里，然后 apply and restart UI， 这样就可以了。好，那我们看一下这里，这里已经全部都回来了。这次的影片就到这里结束了，希望大家帮我点赞、订阅、分享及开启小铃铛，谢谢。